老婆是初恋的，身高是1.81米的，秃顶是没有的，啤酒肚也是没有的，头发是茂盛的，事业是有成的，高考满分710分，是考了700分，是湖北省的理科状元，2年是修完所有学分，大一写的代码，大二是编入教材，大学第一桶金是靠写代码挣100万。22岁加入金山软件，28岁是担任金山总经理，38岁是实现财务自由，陷入人生迷茫，卡里只有冰冷的40。2010年是创办了小米的，8年时间成为世界上最年轻的500人。2021年是宣布进入汽车行业，24年是靠一个 PPT 让友商纷纷降价。一个世界500强老板开发布会，第一句话是我给大家汇报一下，明明是一个商人，身上却没有一丝酒色气息，反而像一个诗人一样，有股温文儒雅的气质。